中国人呢，真的不是在办签证，就是在办签证的路上。有的国家的护照是通行证，有的呢只是申请书。别人出国买机票、订酒店、收拾行李，说走就走，而有的出国还得先证明你是谁，再证明你有钱，再证明你一定会回来。那个在职证明书呢，写的跟宣誓书一样，银行流水要足够干净，像一个道德承诺书。行程大小呢，要细致到每天去了哪，什么时候回来。你说去旅行呢，不好意思，你得先证明你不是去黑工的。商务出行呢，你得先证明你不会赖着不走；留学，你得先证明你毕业之后不会留在当地。等你好不容易签证下来了，你以为就结束了吗？错了啊！你拿的只是3个月的一个有效期，15天停留，单次入境，甚至更少。意思很清楚的告诉你，我们允许你来这里消费体验，但是我不欢迎你停留太久。所以你会发现啊，很多国人最擅长的技能，不是精通外语，也不是人生规划，而是一次次的跟外界证明自己会安分守己，会按时返程。当然了，如果你有一些小众地区的证件，能够很好的解决这一问题，比如像圣基茨啊、多米尼克啊、瓦努阿图啊，只要你有任意一本就行了。